切勿擅自採擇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手冠藤，外來植物，葉柄頭尾腫脹，單葉互生。葡萄，外來植物，單葉互生，中藥名葡萄。性味功能：果實甘酸平，補氣血，強筋骨，利小便。根甘平，驅風通絡，利濕消腫，解毒。藤葉甘平，驅風除濕，利水消腫，解毒。短角苦瓜，外來植物。西番蓮，草本性藤蔓。黑面神，鬼畫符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。黑面神性味功能：葉微苦，涼有毒，清熱解毒，活血祛濕。根苦寒有毒，清熱解毒，消腫止血。假鷹爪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枝有皮孔，單葉互生，易裂葉序，中藥名假鷹爪根。酒餅葉，性味功能：根微辛微溫，有小毒，驅風止痛，行氣化瘀，殺蟲止癢。葉苦辛溫，有小毒，驅風利濕，化瘀止痛，健脾胃，節藥殺蟲。江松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江松，性味功能：枝葉苦辛涼，化瘀止痛，清熱解毒，利尿通淋，殺蟲止癢。根苦辛寒，驅風除濕，解毒利尿。長葉凍綠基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互生。水田白，裸徑基苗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對生，葉輪生，四枚輪生。山芝麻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互生。斷腸草，歐敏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四大毒草，有毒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歐敏，性味功能：辛苦溫大毒，驅風攻毒，散結消腫，止痛。常綠珈迷，肩胛樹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白花肩胛樹，性味功能：味苦性寒，活血散瘀，逐傷止痛。白花燈籠，鬼燈籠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鬼燈籠，性味功能：莖及葉，微苦甘寒，清熱止咳，解毒消腫。根或根皮，苦寒，清熱解毒，涼血消腫。落葵樹，外來植物，纏繞藤本，中藥名藤三七，性味功能：苦溫，補腎強腰，散瘀消腫。
兔毛假地豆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乳狀三出複葉互生。菜葵，外來植物，中藥名。菜葵性味功能：微甘、涼，清熱利濕，解毒消腫。何首烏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草本，中藥名。何首烏、夜交藤。性味功能：生何首烏苦、甘、澀、溫，解毒、消、潤腸通便。製何首烏苦、甘、澀、溫，補肝腎，益精血，烏蘇發，壯筋骨。夜交藤、甘、平，養心安神，驅風通絡。栗草，外來植物，單葉對生，雌雄異株，中藥名。栗草，性味功能：甘、苦、寒，清熱解毒，利尿通淋。